哎，你先别急着把手里那块冬瓜皮扔掉，真的，听我一句话，你扔掉的不是垃圾，是你家厨房里的平价燕窝跟天然药桂呢。我常在诊间遇到一些婆婆妈妈，或者是在职场拼搏的年轻女生，她们来找我调身体的时候，常会顺口问一句：陈医师啊，有没有什么简单的养生法，不用花大钱买名贵药材，平常在家里就能做的？每到这个时候，我都会跟他们分享，其实养生真的没那么难，也不一定要去中药房抓药。咱们每天进厨房，那些被我们随手扔进厨余桶的西瓜皮、冬瓜皮，甚至是剥完橘子剩下的皮和核，只要你懂得怎么用，它们转头就能变成救命的小宝贝。我记得前阵子有个患者，张姐快50岁了，刚好遇上更年期。她来找我的时候，整个人状态很紧绷。她说：医师，我最近不知道为什么，早上起床眼皮肿得跟核桃一样，手指头也胀得没办法弯，但去检查心脏、肾脏都没问题，这到底是怎么了？我一看，它其实就是典型的脾虚湿盛，加上天气热，身体里的水气排不出去。我当时就跟她说：张姐，你回家买个大冬瓜，肉拿去煮汤喝，皮千万别削了扔掉，洗干净拿来煮水喝。他当时还半信半疑，想说这冬瓜皮能有什么用啊？结果喝了1个礼拜，他回诊时开心地跟我说：哎，陈医师，真的有用耶，早上起来那种沉重感消了好多，连那种烦躁想发火的感觉都压下去不少。这就是我今天要跟你们聊的主题。我们平常在家里做饭吃水果，剩下来的那些边角料，在中医眼里其实各有各的妙用。今天我们就来当一回养生魔术师，看看怎么把这些废弃物变废为宝，让你不用额外花钱，就能把全家人的身体照顾得妥妥当当。先说这个冬瓜皮窝，大家真的对它有太深的误解了。很多人觉得它硬硬的，还有毛，处理起来好麻烦，直接削掉扔了省事。但在中医里，冬瓜皮可是一味非常有名的利尿消肿药，它的性质是味甘微寒，最擅长的就是把身体里多余的水分给排出去。你想想看，如果你是那种一到下午就觉得鞋子变紧，或是像我刚才说的张姐那样，早上起来脸肿肿的，这其实就是身体的运化出了问题。为什么冬瓜皮这么厉害？因为它走的是我们身体的水道。很多人会问我，那陈医师，我直接吃冬瓜肉不就好了吗？哎，这就是学问所在了。冬瓜肉当然也好，它能清热生津，但如果你真的要说利水的力量，皮绝对是更胜一筹。就像我们人穿衣服一样，皮是外壳，它能保护果肉。在中医理论里，这种外壳通常都有很好的宣散作用。如果你在家里想用冬瓜皮，我教你一个最简单的做法，去市场买那种还没削皮的冬瓜，回来一定要洗干净。你可以拿个干净的刷子把上面的绒毛刷掉。如果你当天要做冬瓜排骨汤，你可以把皮削下来，跟肉一起丢进去煮。等汤煮好了，你把皮捞出来不吃，只喝那个汤，这样皮里的精华就已经全部稀释到汤里了。如果你觉得这样口感不好，你也可以专门把冬瓜皮收集起来晒干。晒干之后的冬瓜皮比较好存放，平常抓一小把，差不多30克左右，加水煮个20分钟，这就是最天然的消肿茶。而且冬瓜皮还有一个很多人不知道的妙用，就是治咳嗽。你可能会觉得奇怪，这不是利尿的吗？怎么跟咳嗽扯上关系了？其实滇南本草里就有记载，冬瓜皮可以治水肿，也能治咳嗽。这其实是针对那种痰湿型的咳嗽，就是你咳起来痰很多，总是觉得嗓子眼黏糊糊的那种。这种时候单喝冬瓜皮水可能力量不够，你要加一点蜂蜜。蜂蜜本身润肺，冬瓜皮负责化痰利湿，两个搭在一起真的很有用。不过你要记得如果是咳得很严重，或者是感冒发烧引起的，还是要去给医师看，这只是平常的调理方。说到这儿，可能有些爱美的女生会问，陈医师，听说冬瓜皮能减肥，是真的吗？哎，这个我要说句公道话，很多人觉得冬瓜利尿，喝了之后体重掉了一点，就觉得是减肥。其实那掉的不是脂肪，是水。如果你是那种水肿型肥胖，喝冬瓜皮水确实能让你看起来瘦一圈，但如果你是真材实料的脂肪，那还是得乖乖管住嘴，迈开腿了。
不过冬瓜皮拿来洗头倒是真的不错，因为它含有多种氨基酸和维生素，对于那种头皮油腻腻、容易掉发的人来说，用冬瓜皮煮的水洗头可以帮助清洁头皮，让发根更健康一点。但这也要长期坚持才看得到效果哦。讲完冬瓜，我们再来聊聊夏天的消暑神器——西瓜。大家吃西瓜，是不是吃完红红的果肉就把皮扔了？哎呀，这真的太可惜了。西瓜皮在中医里有个很好听的名字，叫西瓜翠衣，它清热解暑、生津止渴的力量，其实比西瓜肉还要平和。西瓜肉太甜、太寒，吃多了容易拉肚子，或者是让身体里的湿气更重。但西瓜翠衣就没这个问题，特别是那种夏天大汗淋漓、整个人虚烦不安的时候，西瓜皮就是最好的救命草。如果你家里有小朋友，夏天容易长痱子，或者是因为太热了口舌生疮，你都可以用西瓜皮。口腔溃疡的时候，你可以试试看古法，把西瓜皮的最外层青皮烧成灰，研成粉末敷在溃疡的地方，这在古代可是很有名的偏方。如果是长痱子，你可以直接用西瓜皮那层白色的肉去擦，但我这里要提醒大家一下哦，我看网络上很多人教说直接拿着西瓜皮在小孩皮肤上猛搓，这其实是不对的。小朋友的皮肤很嫩，你这样搓很容易把皮肤挫伤。正确做法是把西瓜皮打成汁，或者是切成薄片，轻轻地贴在长痱子的地方，敷个10分钟，再用温水洗干净。这样既能带走热毒，又不会伤到皮肤。西瓜皮还能怎么吃？除了煮汤，其实拿来炒肉丝也非常好吃。你把最外面的那层硬皮削掉，留下青白色的那部分，切成条，锅里倒点油，放点葱姜蒜爆香，把肉丝炒熟，再把西瓜皮丢进去，大火快炒。记得哦，西瓜皮不能炒太久，要保持那种脆脆的口感。加一点盐和胡椒粉调味，吃起来清清爽爽的，非常有夏天的味道。这不仅是一道菜，更是一道能帮你全家清热除烦的药膳。再来，我们要聊一个我个人最喜欢的边角料——橘子皮。很多人都知道陈皮是好东西，但你知道吗？陈皮其实就是放陈了的橘子皮。可是呢，很多人习惯把新鲜橘子皮拿来泡水喝，这点我真的要特别跟大家讲一下。新鲜橘子皮里含有比较多的挥发油，直接泡水喝可能会刺激肠胃，有些人喝了反而觉得胃不舒服。所以我们要学着自己制作陈皮，或者是把新鲜皮用在对的地方。比如晕车的时候，新鲜橘子皮就是最好的救星。你撕一小块新鲜橘子皮，对折一下，对着鼻孔挤压，那个喷出来的香气挥发油瞬间就能让你清醒不少。还有冬天容易长冻疮的朋友，如果你手脚还没溃破，只是红肿发痒，你可以用新鲜橘子皮煮水来泡手泡脚，它能促进局部的血液循环，缓解那种痛痒感。但如果你问我橘子皮最厉害的功效是什么，我会告诉你是理气。在这个高压力的社会，很多人都有气郁的问题，胸口闷闷的，肚子胀胀的，或者是女孩子月经前乳房胀痛的厉害，这其实都是气机不顺。陈皮就是陈放1年以上的橘子皮，能够健脾理气、燥湿化痰。在诊间，我常看到很多口臭的患者，他们试过各种牙膏都没用。其实很多口臭不是口腔问题，是胃里的气味上来了，可能是你脾胃运化不好，堆积了太多痰浊。这时候喝一点陈皮水，帮脾胃理理气，把那些脏东西化掉，口臭自然就减轻了。而且我要在这里帮大家纠正一个观念，很多人喝完酒之后喜欢喝浓茶或者是吃橘子，觉得能解酒。其实没有什么东西是真的能解酒的，酒进了身体就得靠肝脏代谢。但为什么喝陈皮水会舒服一点？是因为它能和中，就是让你的脾胃舒服一点，缓解那种酒后恶心呕吐、胃胀的感觉。所以它不是解酒，是帮你收拾酒后的烂摊子。讲到橘子，还有一个东西大家绝对是随手就吐掉的，那就是橘子核。你别小看这小小的核哦，在中医里，橘子核是一味非常好的散结止痛药，它专门走我们的肝经和肾经。现在的女性，很多人都有乳腺增生或者是经前小腹坠胀的问题。如果你在吃橘子的时候，顺手把这些核留下来，洗干净晾干，下次不舒服的时候，抓个几克捣碎了煮水喝，对于那种胀痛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甚至有些男孩子有疝气疼痛或者是睾丸坠胀，橘子核也是常用的方子里的一员。所以你看，从冬瓜到西瓜再到橘子，
这些我们以为是垃圾的东西，其实都在默默地守护着我们的健康，只是我们太习惯于追求那些包装精美的保健品，反而忘了大自然送给我们最原始、最直接的馈赠。讲了这么多，我其实最想告诉大家的是，养生其实是一种生活态度，它不是让你每天盯着时钟喝药，也不是让你这不敢吃那不敢碰。真正的养生，是你开始关注你身边的这些小细节，开始懂得珍惜每一份食物的价值。当你懂得把冬瓜皮收集起来的时候，你其实是在跟自己的身体对话，你在告诉他，我在意你，我愿意花一点时间来照顾你。我经常跟我的观众说，女人的美是由内而外的。如果你身体里的湿气重，你的脸就会看起来浮肿，没有光泽。如果你心里的火气大，你的皮肤就会容易长东西，容易烦躁。而这些厨房里的边角料，就像是生活里的小确幸，它们静静地待在角落，等着你去发现它们的力量。当然啦，我还是要唠叨一句，虽然这些方法很有效，但它们毕竟是比较平和的调理方。如果你现在的身体状况已经很严重了，比如全身大面积水肿，或者是咳得肺都要出来了，那千万不能只靠喝冬瓜皮水哦，一定要去咨询专业的中医师。每个人的体质都不一样，就像穿衣服，有人穿 S 号，有人要穿 L 号，药方也是要量身定做的。这些居家小偏方更适合作为日常的维护和轻微不适时的辅助。最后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点我的人生感悟。我做中医这么多年，看过太多的生老病死，我发现身体最诚实，你给他什么样的照顾，他就还你什么样的状态。我们不用去羡慕别人有什么名贵的补品，只要你懂得利用好你身边的资源，一碗冬瓜皮水，一片西瓜翠衣，其实就能让我们在忙碌的生活中感受到一份来自大自然的温柔呵护。养生是一辈子的事业，它急不来，就像我们熬陈皮，越陈越香。我们的身体也需要我们一点一滴，长年累月地去爱护。不要觉得麻烦，当你把这些小习惯融入生活，你会发现你不仅省下了药钱，更收获了一份安心。好啦，今天关于厨房边角料变废为宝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。不知道你听完之后，是不是也想赶紧去厨房看看，还有没有什么被你冷落的小宝贝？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或者你也尝试过这些小偏方，欢迎在评论区跟我分享你的经验。你们的支持是我继续创作的最大动力。还没订阅我频道的朋友，记得点个订阅，并开启旁边的小铃铛哦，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每一期的养生秘诀。你可以把这个视频转发给你身边的闺蜜，或者是家里的长辈，大家一起把生活过得更健康、更聪明。下一集，我想跟大家聊聊一个很多人都困扰的话题，就是明明睡很久，却还是觉得累。这背后到底藏着什么样的健康隐患？我们该怎么通过中医的调理来找回活力？记得锁定我的频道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